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判惊奇，我是大宇。那上周呢，我跟大家谈到了有关泰坦号失联的新闻。随着事件发展关注度越来越高，直到调查人员证实呢，这艘小型潜艇在6月18号下潜当天，就在潜水大约90分钟之后也就是与海面上母船失联的同时发生内爆，船上5人当即遇难。美国海军在6月25号公布了由声纳设备捕捉到的泰坦号内爆的声响，我们一起来听一下这段声音。那加拿大船只北极地平线在调查过程中前往潜艇失事范围的水域，放下了有能力进行深海探测的奥德修斯 6K 号探测器，进行深海潜水寻找遗骸。它有能力下潜到1912年泰坦尼克号残骸所在的大约3810米处的海床。那么最终在泰坦尼克号遗骸的船头的前方大约488米的地方，找到了泰坦号潜艇的碎片。6月28号星期三，北极地平线号载着打捞上来的遗骸呢，回到了加拿大纽芬兰的圣约翰斯港。从媒体拍到的照片我们可以看到，泰坦号潜艇的部分白色外壳以及内部机械还有电路组件等等被打捞出海。但媒体没有拍到的是，一起参与打捞的美国海岸警卫队在28号表示，在泰坦号的沉没区域还发现了疑似人类遗骸，会交由美国的医学专家分析。但是呢，美方没有对相关发现透露更多信息。那实际上呢，在本次事件中能发现人类遗骸也算是奇迹。为什么呢？这就要讲讲泰坦号的爆炸过程和威力。那实际上呢，泰坦号潜艇严格讲只是一艘实验性的船只，因为泰坦号的安全隐患，船只的所有者还吃过官司，也有多达38名来自美国权威的海洋科技学会的成员指控泰坦号根本没有做过正式的安全认证。但船只所有者呢，对所有质疑其安全性的声音呢，都会很反感，甚至置之不理。曾说过要是追求安全，干脆别下床，别坐车，在那里待着好了而这位拥有者本身呢，就是本次事故的5名遇难者之一，海洋之门公司的老板斯托克顿·拉什。另外4位呢，分别是一对来自达伍德家庭的英籍巴基斯坦父子，还有77岁的法国海洋学家纳吉莱特，以及英国亿万富豪哈米什·哈丁。那既然潜艇主对安全性如此不在意，那么泰坦号怎么早没出事呢？因为这已经不是潜艇第一次下海了，此前还有成功探险下海参观了泰坦尼克号遗骸的经历。坦白讲这可能是前几次太走运了那现在大家看到的画面呢，是潜艇失事前3周泰坦号的一次下海经历，但是否下潜到海底呢，是未知的。那当时呢，船上所有人都很兴奋，所有人呢都通过潜艇一端的圆形观景窗观测外部景象。而且下潜过程呢，并不是一马平川舱内有扶手，有时呢，乘客们是必须扶着把手才能保持身体的平衡，说明船体在海洋里呢还比较颠簸。那么泰坦号的外壳呢，主要是以碳纤维为材料，这种材料呢比较轻，有利于船体增大体积及容量，但相比钢或者是钛合金，延展性不够，也没有经过深海的压力测试。不过呢，潜艇仍然号称可以耐得住泰坦尼克号所在的3800多米深的深海压力。不过根据潜艇所属公司海洋之门的原海事营运总监洛克里奇先前的警告，该潜艇的所有者拒绝传统的安全评审，恐怕迟早要出事。特别是我们刚才提到的潜艇观景窗更有可能是事故的问题所在。因为洛克里奇曾指出，这个窗子的认证深度仅为1300米，但泰坦号呢是要下潜到3800多米的地方，未经测试的碳纤维船体加上承压相当有限的窗子，乘坐这种潜艇下潜呢，每一次都是赌命，就看左轮手枪那颗子弹最终会轮到谁。那潜艇下潜之后呢，压力会越来越大，
而到了泰坦尼克号残骸所在的深海，要承受比海面强大到将近400倍的大气压。专业人士推断呢，本次潜艇内爆很大程度是因为强大的压力导致潜艇出现裂缝，从而爆炸。而内爆呢，跟普通的爆炸相反。比如常见的一颗炸弹啊，是内部积蓄巨大能量，外壳承受不住，导致能量突然释放，形成爆炸。但内爆呢是反过来，因为内部压力降低，外部压力太大，由外向内压扁了物体而形成的爆炸。那么有人呢做了一个实验，先用明火加热一个空的易拉罐，然后把易拉罐开口朝下放入冷水，易拉罐内的气体呢急剧收缩，外部气压立即摧垮了易拉罐。也有人翻出了另一支影片，显示火车拉动的那种大型金属罐在内部压力缩小之后发生的这种内爆的情形。而泰坦号在下潜过程中发生的内爆要比以上2个例子恐怖得多。不过对里面的人来讲呢，可能死亡的痛苦呢倒是也没那么大。为什么说恐怖呢？假如潜艇下潜到接近泰坦尼克号残骸的位置，那里的水压有多少呢？相当于是每平方英寸2800公斤，而一个成年人的平均人体表面是大约3000平方英寸相当于是2到3平方米。那么这意味着船上的每个人呢，在那样的深度要承受800万公斤，或者说1800万磅的巨大压力。而这只是比喻并不是泰坦尼克号遇难者遭遇的实际情形。那实际上，如果就按专家所说的，泰坦号潜艇出现了裂缝，在海底巨大的压力下产生内爆来说的话呢，实际情况应该是潜艇裂缝导致内外压力失衡。当内部的气压不足以支撑潜艇的时候呢，潜艇在巨大压力下会产生形变，进而呢压缩内部空气，而且潜艇内呢还装了一个气球，这颗气球内的气体呢也被强大压力压缩。空气在急剧压缩的过程中呢，会产生难以想象的高温，有多高呢？就像太阳表面的温度，达到摄氏5726度，在那一瞬间，人体会融化，再加上潜艇发生的内爆，融化的人体会被进一步解体撕碎，而且呢，会随着潜艇的爆裂以极高的速度喷出，而这一系列过程只需要20毫秒就完成了，大约是2%秒。在这么短的时间里人的大脑还来不及处理发生了什么，甚至痛感都还没有形成就结束了。所以有关专家说呢，遇难者应该是还没有来得及感受任何的痛苦，或者说呢，根本就没来得及知道发生什么就离世了，瞬间连身体都没有了。而他们的人体残骸最终会被巨大压力压入海底，或随着海底洋流飘散。假如说还存在人体残骸的话，那么因为爆炸瞬间高温所致，搜救人员能发现的可能只是某种胶状物。如果能发现未被融化的残肢，那可能也真的是奇迹。而潜艇本身呢，因为其外壳是由延展性不高的碳纤维制成，会在内爆发生时被撕得七零八碎。那正如我们看到的目前打捞上来的残骸那样。那实际上在此前的海底探险中，泰坦号就出现过不同的危险状况，而根据专业人士的推测，也不止一次发生了失联。只不过之前的几次呢，最终回到海面，这次是直接爆掉。从本次事件发生后，潜艇所有公司海洋之门的反应，我们也能感受到这一点。6月18号，潜艇在上午下潜之后失联，但海洋之门公司直到下午5点多才报案。这说明呢，此前失联后，在几个小时的时间里，潜艇都被找回了，所以公司不慌。那这一次太久了，公司便报案了。但是呢，就像我们事后了解到的，其实呢，在公司报案时，潜艇已经发生内爆。这种海底探险呢，就像是上太空一样，风险大，挑战也极大。首先呢，海水表面大约1000米以下几乎就没有阳光。到泰坦尼克号所在的3800多米的海底，根本是被叫做午夜区，就是一点光都没有。泰坦号即便成功下潜到这个深度，也只能使用前照灯观察残骸，有效视线呢可能只有几米远。曾乘坐泰坦号成功下潜到海底的一位乘客对媒体分享说呢，到海底之后没有任何外部电子信号可以利用，比如 GPS 什么的那泰坦号只能依赖自身的有限技术，在茫茫黑暗中寻找泰坦尼克号的残骸。其实呢，当时残骸就在450米开外，
但是他们寻找残骸呢，花了至少1个半小时。泰坦号呢，也不可能指哪打哪，说去哪个下潜目标就奔着去了，这很难，要克服很多的技术难关。这种探查海底需要的技术，要比任何军事卫星查找地面目标难度大得多。就像最近的一个军事卫星图像啊，捕捉到了白俄罗斯首都明斯克东南方向的一座军事基地。那最近呢，其内部出现了新的军用设备，被推测呢是白俄总统卢卡申科为安置瓦格纳士兵火速建设的一个军事营地。而发动叛乱的瓦格纳头目普里戈金，白俄官方呢宣称他是27号抵达白俄的，但是呢外界却不这么认为。普里戈金的专用飞机啊，最近几天呢总是在雷达上出现，频繁的往返俄罗斯和白俄，被美国军方解读为是障眼法，认为普里戈金到底人在何方仍是一个谜团。因为呢，如果普京不守承诺，大开杀戒，普里戈金躲在亲普京的白俄，实际上呢也是很危险的。而普京目前呢已经开始了针对政变的清算。俄罗斯原负责航空航天的空天大将苏洛维金，据莫斯科时报报道已经被捕啊，因为他在瓦格纳叛乱前24小时就知情，但是却没有作为，疑似同谋。另有知情人士说呢，苏洛维金25号就被拘捕了，而他也是俄方指挥俄乌战争的重要将领。此外呢，俄罗斯军方内部也传出清查的消息，中下级将领都在清查行列之内。一场预料之内的清算呢，很快就发生了。有朋友会问，普京难道不怕影响俄乌战局吗？但是大家要思考一个问题，普京为什么打俄乌战？根本上讲呢，是为了权力。那叛乱又威胁到了什么呢？根本上讲也是普京的权力。可以说呢，独裁者为权而生，内部反叛这种近在咫尺的权力威胁，远比俄乌战事呢威胁更大。那么普京加紧清算也是必然。只不过要多费心力，尽量平衡对俄乌前线战事的安排。那中共的习近平呢，目前虽然还未遇到普里戈金这种公然的军事将领的反叛，但体制内在暗地里整他的人呢，一直以来也是大有人在。比如6月28号，中共广东省的原副省长、官厅厅长李春生就被中共官方通报，以干预和插手司法等罪名开除党籍和公职，并移交司法继续调查处置。此人呢，被认为是孙立军团伙的一员，也被质疑参与了对习近平女儿习明泽个人资料的外泄事件，是幕后的操控者之一。像这种暗地里对习的威胁、抵制还有恶整啊，一直都是存在的。虽然没有军事叛乱火爆，但同样是四伏的危机。一旦有机会，不排除这些对习近平不满的体制内共产党会对党魁下手。这也是普里戈金叛乱之后呢，中共高层最担心的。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新闻盘惊奇，更多节目信息啊，您可以查看我们的置顶留言。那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